我的体型在森林里追踪多有不便，叫翼龙过来带路，真是废物！可恶，虽然不想，但也只剩下那帮呆子。快跑！这是追过来什么一群鬼东西？员妹，先把你头顶上的那3只始祖鸟弄下来，它们正在为怪鸟和渡渡鸟引路。好的。好。是不是在找我呀？我在这里。嘿嘿，这是龙哥教我的捕鸟网。员妹小心，怪鸟就在你身后。黑龙霸击刀，荆棘刺甲。又是你，臭龙！给老娘滚开！看我的赛劳飞弹！那你，砖头这么差，现在下结论太早了。什么鬼？还能这么玩？不过又能怎样？这玩意第3下击中目标才有威。用你那怪兽脑袋好好数一数，刚才那是第几下？糟了！金药！差点就被抓住了。小橘子，快跑，就快到了！狡猾的混蛋们，老娘饶不了你们！这好像是通过毒液领地的路。那只母猴子想要干什么？无所谓，反正毒液已经死掉了。我倒要看看他们能出什么幺蛾子。耶！小橘子，我们的任务已经达成了。啊，不过那只怪鸟为什么没冲进来？一群废材！毒液已经被干掉了，你们还怕什么？给老娘进去抓住那只母猴子！啊，糟了，我忘记了这个山洞是毒液的地盘，一般的怪兽是不敢踏足这里的。哎呀，怎么办？怪鸟好像知道毒液已经被干掉了。看这些家伙那么害怕那个大头，我要是模仿毒液的叫声，会不会把他们吓得屁滚尿流？哦吼！这叫声，一群蠢货，听不出那是有人在模仿毒液的声音吗？啊！哦吼！可恶！一群胆小鬼，老娘滚开！喂，狗鸟！金药斩！黑龙霸击刀！地葫芦！荆棘刺甲！哎呦，我的老腰，这是摔得太痛，不由自主变回人形了吗？那只傲娇鸟呢？我的妻子是大城西大佬，每周4周日更新。